在中国大地上现在流行一种舞蹈，从大江南北东西两岸，这个舞蹈的名字叫小苹果。今天圣路易斯卡拉 OK 俱乐部的那帮年轻人改变了一下小苹果，变成圣路易斯般的小苹果，他们今天为大家带来快乐，带来年轻活力的快乐。如果大家听得高兴，大家愿意的话，可以在底下一块跳。有请小苹果。一定要上春晚，就这么定了。
我说了不算的。